我怎么，你总算是醒了啊！叫了你好几次，你都不肯醒，怎么样？镜花水月一场，你总算是了却了你的心愿了吧？星辰呢？星辰去哪儿了？说了别问我啊，我又不是万能的，我只是一个旁观者。 虽然你总说些有的没的，但我想你一定帮过我。就算你没有帮过我，我也还是要谢谢你。怎么样了？走，我们进去看看。 别着急啊，阿姨。星辰他现在只是恢复意识了，如果想让我彻底原谅你，等醒了之后再说吧。阿姨，快去快去，我先走了。 这一觉睡得够久的，担心坏了吧？星辰，你不知道你醒来，我有多高兴。我睡着的时候，最开始一直飘着，后面飘了好久好久，总算找到一根浮木。 游上了岸。后来我做了一个梦，梦到我们俩结婚了。我把戒指不小心忘在了家里。我不顾你的反对回家去取。你来找我的时候，一辆车朝我们撞来。你用尽力气把我推开。 看你倒在血泊里，我害怕极了，一直喊你的名字，我好难受，我好害怕。幸好我醒了过来，琪琪，幸好只是一场梦，你没事就好。 星辰，我们以后再也不要分开了，好不好？嗯。
泣，花凋零，你眼泪落地，我依然在这里默默守护你。情是什么？怎能交织悲与喜？叶飘落，你安然离去，我只能在记忆中默默去温习。世界里，何惧风雨，你就是我的。